诸位同修及网路前的同修，大家上午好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请放掌。今天是佛期第一天，第一支香，我们打佛期，目标在一心不乱。一心不乱的目的在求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我们念佛在弥陀经讲啊，是行行啊，这个偶遇祖师在弥陀要解讲啊，持名念佛是行行啊，就是我们修行的行门啊，就是用这个持名念佛。我们现在用的这个方法叫持名念佛。那么信念是慧行啊，信念啊是前导啊，有信有愿啊，生信发愿啊。那么有了信念啊，那么才愿意来念佛啊。这是弥陀经讲啊，我们依照弥陀经修学的宗旨，就是信念行啊，这个是我们打佛七啊啊，根据啊弥陀经而来啊，就是信念行啊，三思量都必须要记住。所以当我们念一句佛号，这句佛号当中有信有愿，真信发愿求生西方，那么来念佛，我们临终啊就能感应佛来接引。那么在要解里面，偶遇祖师也给我们讲得很明白，记住真信切愿啊，念佛啊，临终一念十念都能往生啊。如果只有念佛啊，也不相信有极乐世界，也不发愿啊要往生极乐世界，那这样念佛啊，纵然念到风吹不入雨打不湿，那也没有往生的道理啊！啊，因为不相信啊，当然他也不会发愿啊要往生极乐世界啊，那只是念佛啊。那么把念佛啊当作啊一般啊通途法门在修学。其实啊，这个净宗啊能不能往生，这个关键的秘诀在信愿啊，这个信念啊。那么这个愿这个字就是心愿啊，就是说心目，心目就是向往了西方极乐世界啊，愿啊就是愿离娑婆世界，觉悟了，知道这个娑婆世界呢苦啊，我们念弥陀经，弥陀经上讲啊，西方极乐世界无有众苦，但受诸乐。那么这个跟我们娑婆世界做一个对照啊，我们这边呢啊，只有众苦没有乐了，没有快乐的了。纵然在六道里面有快乐啊，那个也不是真的快乐，那是坏苦啊，不能永久保持的。所以我们要觉悟啊，这个世间苦啊，人命无常，苦空无常无我啊，我们什么都带不走。所以佛劝我们啊，要放下
啊，这个娑婆世界啊要放下。那么这个放下呢，大家也不能抽会意识啦。啊，佛劝我们放下，那我们什么事都不要做了啊，不是这个意思了啊，不能误会。啊，放下呢，就是放下心里的执着了。啊，心里的执着要放下。啊，对这个世间的情执啊，要放下。啊，不能挂碍了。啊，是放下这个。所以过去我们净老和尚在讲习当中，常常引用啊。美国有一个老太太啊，念佛往生啊，这个公案。那么儿孙啊，儿子媳妇都移民到美国了，那老太太一个人啊，啊，那跟着儿子到美国去啊，那去那边啊，那只有照顾孙子了。那孙子呢也慢慢长大了，上学去了。那么这个老太太呢，她这个信愿念佛啊，求生净土啊，这个心非常恳切啊，所以她在美国啊啊也不会讲英文，那么那也就说话的对象啊，那就很少了啊，就家人回来跟他讲讲话啊，其他呢，外面呢，啊，他就不去接触了，啊，这反而啊，给他这个很多时间呐，可以念佛啊，而且不打闲岔，没有人干扰，啊，所以往生前他一直十次。他就在床上坐着就走了。那么他把这个儿孙的孝服啊都准备好放在床铺上面。啊，都准备好了。那可见得呢，他很早之前就知道啊什么时候要往生了。啊，所以预先啊把那些孝服啊都准备好。啊，那打坐啊，坐在床上，他就往生了。所以这个公案啊，我们净老和尚在讲习当中常常讲到这个公案。啊，那你看啊，他在家里啊，帮儿子啊看房子的，做一些家事了，他也没有影响他这些工作啊，他不是说我什么都不做了啊。生活上应该做的还是照做，但是他心真的放下了，他的情执放下了，所以往生的这么自在啊！啊，他没有牵肠挂肚了啊，挂念儿孙啊，这种情执了啊，这个世间这些情执他放下了啊，一心一意啊，就是念佛啊，求佛来接引。那么当然一知十事啊，啊，佛要来接引之前啊，就会来通知他了，啊，所以他就知道啊哪一天要走，啊，那么把该准备的东西都准备好，啊，那自在啊潇洒的往生了。那么这个老太太啊，也是我们一个很好的啊一个榜样。那么他能够这样自在往生，没有别的，具足信愿行啊，具足信愿行啊，所以我们人人啊都能办得到啊，叫我们断烦恼啊，这个难度比较高啊，这个行的功夫啊，我们有一点功夫能够扶住烦恼啊，这个就有把握了。跟佛就起感应了，所以能不能往生，关键在信愿之有。往生品位的高下呢，在念佛功夫的浅深。那么我们打佛七呢，啊，就是希望啊，我们念佛功夫啊，不断的提升了。
啊，将来往生极乐世界啊，这个品位啊就高了啊。我们目标啊，就是上品莲花为父母啊。啊，当然这个品位越高啊，那越好了。那么行啊，之前也跟大家说过啊，这个信念行啊是一而三，三而一啊，也不能切割的啊，一定要知道啊，就信帮助发愿，你不相信怎么会发愿呢？那么愿啊，推动这个念佛这个行啊，念佛的行如果功夫慢慢得力，那让我们信心就更增长啊，对往生极乐世界啊，放下娑婆世界，这个信心就更增长啊，这个愿力就更恳切啊，愿力更恳切，那么又帮助我们念佛这个行啊，功夫再更深入啊，所以他这个信念行啊，啊是一而三，三而一啊，互相啊都有密切关系啊，不可以分割的啊，所以信帮助愿，愿帮助行，行又帮助信啊，那这个就是相辅相成啊，所以一句佛号，信量训练行，三字两都记住。好，我们赶快继续来念佛，阿弥陀佛。